据台湾媒体报道，由陈伟霆和刘诗诗主演的《醉玲珑》开播后获得好口碑。陈伟霆和刘诗诗在戏中爱的浓烈，戏外刘诗诗身为幸福人妻，在《醉玲珑》拍摄现场更有老公吴奇隆爱相随。刘诗诗透露，吴奇隆虽然工作忙碌，但他在拍戏期间，吴奇隆还是排出时间陪他。但有趣的是，在刘诗诗跟陈伟霆的一场吻戏拍摄时，吴奇隆自动在片场消失，让陈伟霆直呼松了一口气，可以放心去演。刘诗诗在《醉玲珑》中饰演巫女，爱上了饰演皇子的陈伟霆，两人更被网友封为玲珑夫妇。该剧在台湾已突破百万点击次数，成绩亮眼，